阿莫，找点木头点点火，让公主暖和一下。是。你去哪儿？干粮都被雨水浸湿了，我去找些吃的东西来。哎，不用了，这荒山野岭的，又下这么大暴雨，就别去了。食物嘛，就随便应付一点，等雨停了再说啊。可是，我怕这些东西公主吃不惯。哎呀，哪那么多挑剔的？我可以的。别露出那种痛苦的表情。眼下的经历，不就是你一心向往的江湖生活？每日风餐露宿，食不果腹，还可能遭人追杀。更难受的就是一连好几天都不能洗澡。你不许说公主。要不是因为你前些日子在酒楼大吃大喝，不知道节俭，把银两全花光了，咱们怎么会连住客栈的钱都没有了？我不是怕公主吃苦难受吗？再说出门的时候我也没有想到跟着公主跑这么远，想着只要找到公主就可以随时回宫了，哪有那么多准备？要不，去衙门亮出身份，问地方官借点钱。那怎么行啊？这样的话，我的身份和行踪都会暴露的。先且不说宫里跟牢狱似的，这是福是祸还说不定呢。我回去的话，那更是生死未卜。哎呀，静儿公主，我们还是回去吧。再这么下去，住不起客栈，又没有钱吃饭，总不能让我们去偷去抢吧？反正我不回去。回去吧。我不回去。回去吧。我不回去。哎呀，表兄，钱的事自然会解决的。可是你想想，我就这么回去的话，谁知道这半路上还会有什么不测啊？表兄。阿莫，你又搞什么鬼啊？嘘，没听到外面有声音吗？马蹄声整齐，一定是经过训练的马。非兵即匪，不知来的是什么人。莫非有人要来杀我？哎呀，哎，终于找到避雨的地方了。今天晚上就在这里休息吧。生活，是，去那边看看。好。哎，咱们出来寻公主啊，也好几天了，就连一个影子都见不着。哎，难怪这宫里宫外到处都在传，说公主啊，生性顽劣。你们说，好好的金枝玉叶她不当，非得到处乱跑，害得咱们这么多人找她一个人。哎，这种鬼天儿，还得躲在这破房子里避雨，你说我冤不冤呢？要说这晋公主啊，可真不像别的公主，一点都不像金枝玉叶，整天舞刀弄枪的，凶悍的很。哎，我听说啊，前些日子还跟一些江湖草莽厮混，有损皇族风度。这以后真不知道哪个倒霉鬼娶了她，嘿，可有罪受喽！就该找个厉害的主，好好教训这个悍妇。你还行。哎，我看你呀，已经是臭名远扬了。你还行。好，快手，快这个，哎，你把那酒递给我，哎，好，喝点，给我来点，哎，酒递给我，来，给我留点啊，来，吃吧，啊，天多冷。我倒是有个主意。什么主意？我们不是缺银两吗？有人送盘缠来了。走。喝一个，再喝一个。
什么？我看见有鬼。鬼？怎么样？我的戏演的不错吧？你这哪是演啊，简直就是个鬼！别说那么多了，赶紧拿上盘缠和干粮，等他们醒了就麻烦了。快走。嗯。啊，终于洗干净了，好舒服啊！一想到昨天我们耍那几个傻瓜，真的是太好玩了。公主还是回宫吧。我知道公主心里放不下王英，但是王英心中若有公主，当初又怎么会走得如此决绝，一点音信都没有呢？公主不值啊！好了，阿莫，你没有体会过什么是相思，你不懂。怎么会不懂？在皇宫里面的嬷嬷说过，痴情女子负心汉。大哥，他不是负心汉。他心地善良，光明磊落。他和我所认识的男子都不一样，不像旁人还有表兄，都只当我是公主，宠着敬着。只有他，才当我是惺惺相惜的好兄弟。你不知道，我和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没有勾心斗角，没有规矩约束，也没有礼法羁绊。我也能够像个寻常百姓一样，活得畅快淋漓的。阿莫，我从来都没有如此轻松快活过。或许这就是缘分吧。什么缘不缘分呢？一个金枝，一个冰，一天一地，身份悬殊，有缘无分。表兄，我和大哥有缘有分，有缘无分，都轮不上你来说话。我自己的命运，我要自己掌握。我喜欢的人，我要自己争取。我李靖就偏偏不信，我和大哥有缘相见，却无缘相知。哼！申哥，小薇姑娘，公子在练拳啊？是啊，就怕日久会生疏，所以出来练一练。公子的衣服破了。哦，我自己都没注意。如果方便的话，不如先脱下来给小维，等小维补好之后再还给公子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公子救了我们姐妹俩，小维无以为报。如果连补衣服这点小事都做不好，那便是小维无能了。哦，那就有了。
要不出去找些猎物吧？不用，我能忍得住。再忍都保不住人形了。我替你拿主意，杀了王英，从此对他断了念想。不行，他是申哥的后人，不能动他。你糊涂了，他毕竟不是王生。难道你想再受一次情劫，遭受寒冰地狱之苦吗？姐姐，你别傻了，你是妖，他是人，他根本就不可能爱上你。姐姐，小薇姑娘，姐姐，快去！小薇姑娘，哎呀，彩雀姑娘，王公子，王公子，快请进。不知公子来，所谓何事啊？小薇姑娘，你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哪不舒服？我姐姐她……公子多虑了，可能这些日子太过奔波，有些乏了，不碍事的。公子来，所为何事？我给你带来一些跌打损伤的药，我想姑娘的脚应该还没有痊愈。多谢公子。王公子，姐姐的脚没事，方才还说想出去散散心呢。能否劳烦公子陪我姐姐走走？彩雀，当然可以了，刚好我知道这附近有一个地方夜色很美，我带你去看一看。不用了。姐姐，你不是胸闷吗？出去走走透透气，千万别错过机会啊！那好吧。好。这里真美。啊，我也是偶然经过这个地方，才发现这里那么像我的故乡。公子，你一定很喜欢自己的故乡吧？当然啊。那公子是为何被贬到此地镇守边关的呢？姑娘为什么会觉得我是被贬来这里的呢？公子一身本领，到如此偏僻荒蛮之地镇守边关，难不成是自己自愿的吗？唉，虽然这里比不上京城，我倒觉得悠闲自在。身为男儿镇守边关，不用纠缠于人情世故，也不需要手段高明，只需要奋勇杀敌，保家卫国。这样总比在官场上争权夺利来得更有意义吧。王公子驻守边关，令尊令堂不担心你吗？家父家母很早就离世了，我们王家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没了牵挂，也不需要有人牵挂我。哎，小薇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可能是晚上雾气太重了。哎，都是我不好，明知道你身子弱，真不应该带你来河边了。我领你去看大夫。不必了，这是我多年积累下来的毛病，回去休息一下就没事了。公子不必为小薇担心，请公子送我回去就行了。好吧，来。我觉得还是找大夫看一下比较好。我待会儿出去找一家医馆。公子不用了，我没事，真的。这